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我在这边与你们分享兰花相关的种植要领、个人经验、我学习到的技巧、兰花欣赏等等等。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今天的这个影片呢，安格斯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颗鹿角种类的蝴蝶兰它的名字呢在影片的下方这个就是它的父母亲本。那顾名思义，鹿角原因是在它的花梗看起来蛮像鹿的角跟一般蝴蝶兰的花梗不太一样，所以呢有这样的一个昵称。那今天这个影片呢，主要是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开花的状况，还有我对它的养护因为它是一个种在有杯子没有洞然后的水草的一个种植方式。那在2019年的2月初呢，它开始长出了一小段的这个花梗。那这个是这一颗蝴蝶兰呢，在我养护之下的第一次开花。当时买回来的时候其实它很健康，但是那个时候呢，我就决定要把它做纯水培、纯水耕。结果呢，那些既有的根系很好的根系就逐渐的一直烂到后来呢，它其实最后剩下好像就是2-3片叶子。那我后来有做影片跟大家分享说，我决定来用它来做这个无洞的水草种植方式。当时我是用一个非常小的杯子，那它根系长进去之后呢，它就根系一直往外长然后我后来就决定要把它换到更大的杯子里面。在这个过程当中，换盆的过程当中，我把很多的这个气根都慢慢的再把它挤到这个大杯，种回去这个大的杯子里面去。然后就一直从那个时候开始它就陆陆续续的长得非常的好，有很多的根系也都重新长出来，也长了许多片新的叶子，也进而在2019年的春天3月底的时候呢，很明显的它的这个花梗开始冒了花苞。那既然这边提到当初我替它换盆，从小的杯子换到大的杯子的时候呢，有把气根重新种回去，这边就顺便跟大家讲一下，气根呢，其实我当时会把它种回去的原因是因为为了要节省空间，因为它很多根系长出来也长得很好，可是因为它周围占掉太多的空间，所以我就把它种回去杯子里面。当然种回去的可能呢，你要在初期水分要控制的恰当，因为这些根系呢比较不习惯有那么多水分，特别是用水草，所以呢不要一下给太多水，因为这些气根有可能会因为不习惯而导致溃烂。但是呢，如果操作得当的话呢，这些气根呢，它就能够被转换成为是适合介质容器里面的这个一般的根系。如果有朋友在换盆的时候呢，想要把气根重新种回去，如果它气根长得比较直那你如果怕会折断其实折断也没有关系，你就是等它折断的部分让它干燥，它结痂之后呢，就不会有太多的影响。不要让它折断的时候还是太湿的情况太久那如果你要把它种进去，其实有一个好方法，就是你要先用一些水把它喷湿，湿掉的气根呢，它比较会柔软一点，那也比较能够便于你操作，就是说有时候要把它压挤就是塞到这个新的容器里面去它比较不容易会因为太干直挺挺的，比较容易折到这是我用的一个小技巧。之前我做影片也跟大家分享过，不过在这边也特别提出来跟大家说明一下，气根它一般干的时候比较硬，那如果你要对它重新把它种回去的时候，最好是用水分先喷一喷，让它稍微湿的这样会比较容易操作。那这个无洞的水苔种植方式呢，其实比较需要注意的重点，第一个就是当你在放水苔的时候呢，这水苔一定要是非常的蓬松不要压得太紧实，因为呢你要让它营造里面有非常多的空气，但是呢又要有均匀分布的水苔，这样子当你在给水的时候，水苔就会帮你
把这个水分平均的分布在有水滩的部分。那因为又有空气，所以它里面这样的一个蒸发跟干湿的循环就比较能够快速的达到，这样子呢，在兰花适应的初期啊，也会比较顺利一点。那接下来的一些图片呢，是在2019年的5月初了。这边呢，你可以看到有2种不同的花，我摆在一起，是因为它们当时呢是鹿角兰类的兰花开花的一个季节，所以它当时就是都有开花，所以我就把它们放在一起给你们做比较。其实它们的花型都差不多类似，而且它们的花梗呢也都有呈现类似像鹿角那样的一个特征，就是比较扁平，然后呢，这种花它的特色其实它的花梗是有续花性的，也就是说呢，在花梗没有枯黄坏死之前呢，它都有可能会因为各方面环境的这个各方面因素的恰当之下，它会有可能再继续开花。不过呢，这一类的兰花，我发现呢，它们有一个共通的特点，比较可惜的就是它们都没有香味，但是呢，它们的这个花梗还有花的这个形状呢，也是蛮具有观赏价值的，因为不同于我们一般大家常见的这种圆形比较饱满花型的蝴蝶兰。这颗兰花在肥料上面呢，我就是一样给25%，也就是1/4建议浓度的肥料而已就是包装上面它建议浓度是多少，我就是把它稀释到只有25%，也就是1/4的强度来给。那1个月呢，一定会有一次只用清水把水位加到大概80%，让它去泡着然后一般没有需要泡的时候呢，给水的周期我都一定会添加1/4强度的肥料那另外一个要跟大家可能算提醒吧，就是说当你在给这种水，像我这边这个杯子是中杯的是16盎司的杯子，那你可以看到我里面的这个水草呢其实当初放的就没有非常的紧实，所以有很多的空间有很多的空气让根系去生长。那我一般像这样子，我都是放1/4杯的水。那有时候天气比较热我可能会酌量再加一些，再就是可能过了3-4天，我发现它已经就是干湿分明的这个时间比较快的时候呢，我就会再多加一点1/8杯的水。那冬天的话呢这1/4杯的水一般来说都能够撑到差不多2个星期。那夏天的话，平均大概就是7天左右干湿循环就会结束，那就可以再给一次水。那如果你是那一次1个月1次需要泡水泡比较多水的时候呢，当你在倒水的时候呢，你一定要很有耐心，在最后面呢把它倒完之后呢，你要一直等到它里面的水我个人的操作是等到它都不会再滴为止，就是你倾斜一直倒水倒到最后不是会有水是用滴的吗？我都是等到最后它滴不出来为止，我才把它放回去。否则的话呢，你过一段时间你再回去看杯子底部你一定会发现它还是会有大概半公分或是1/4公分的水还残留在底部。那也不是不行，但是就是要看你那个环境，你的种植环境，你的通风好不好看看那么样一点点的积水是不是会积太久而导致烂根。所以这个东西还有加上季节跟温度。那如果要避免就是有意外的话，最好就是等那些水滴到完全都不会滴为止再放回去。那你可以再过半天之后再回去看杯底是不是还有水，如果还有水的话呢，就是再想办法把它清掉。那这样子呢，它就会是一个很饱和但是又不会太湿的一个杯内的环境，让这一种种植方式来达到它的一个最好的效果。在影片的最后面呢，再做另外一个提醒像你现在看到这边的这些气根，它长出来，我个人是很喜欢看气根的，但是有时候为了节省空间呢，在换盆的同时呢，我也会把它们再种回去杯内，但是初期就一定要非常注意，就是湿度跟水分上的控制让这些根系能够加以适应杯内的环境。那千万不要因为它们长得杂乱，你就用剪刀把这些气根修剪掉，因为这些气根如果你这样子把它无故修剪掉，有可能会影响到兰花自己本身的健康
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蓝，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